里面啊，当里面发现如果水煮了马赛，能不能用？那不能用，所以看看没电。没电要装电池，我看看，但是有时候电池装上去哈，你加水有点大，哎，睡很久没有用了，电池挂家龙。你平常有时会买不到，我这样保存就不够用了。我干嘛呀？哈，我这相机还很好用哎。对。等一下，我先试试看。安娜。我拍证件照。来对，整理。没电掉了，我想有时会装上去没有电，你到时候再修理一下。啊。这个很好用。来对。好。行，你啊，万一扣一下，它碎，扣一个，它碎掉，刚好哦。你看我们平常那个，它里面关键在我。啊，葱加少，随时来都可以。这个以前李光的一台啊，好几千块呢。对。他是五六千块已经不容易了嘞。哦，真的。哎。等一下，但是我因为这边很久了，我很辛苦。我有500块而已。哦，啊，顺便装底片嘛，哎呦，150。150啊。哎，啊，装上去你就可以到了哦，可以。我购买哈。哦，应该可以。哎好，哇，飞飞，来啊，对，来，我去。那可以用吗？可以用，我去试试看哈。好。因为现在一直用手机拍照片。不一样。因为手机是手，这个还好吗？对，但是现在是不要用到广角呢。啊，这是属于广角照片。等一下，我先来照一下，再跟你研究。这个平常哈，打开就可以照。平常在这里。对。啊，这样子。这是打开，嗯才可以压。啊，平常就是关起来。啊。啊，室内光线不够它就亮。啊。光线够它不亮，全自动很好照。啊，这个日期也看看能不能用，我帮你用。这是消耗品啊，没有用，回收。好。C2P2 加速放在这边，260块。一寸两寸都会用到。哦，好。好，370，来来，电视250，260，不用选了，老板会选。哎，我来接，接应该是啊，漂亮。这样就好了哈。那我要150那个。对啊，就等一下会帮你装。哦，真的，谢谢你。对。啊，那啊。我要富士 film 的，好，哎，日本的，你是日本人呀？对，我是日本人。我这个就是日本库利卡的。对。这个我在台湾算是最好的，你看。真的吗？因为这个是入世的。哇。像这个哈，你到日本你可能对，黄帝亚三七零，这个以前要600万。600万。对，所以在台湾来讲算是。高级的，有，谢谢。你就知道，回去你日本国就知道。370。对，370，这个是2002 LP2000型。好专业哦。这个就是专门的。谢谢。还有，你有尼康的吗 ？Digital 的话，7200に85mm F1.4。すごいいいな、いい味してるな、台湾の富士フィルム。所以你看底片、电池都是日本的。对。今天日本东西贵。对。好贵哦，比我们贵。对吧？注意哈。
你付清了啦。哎，付了。好了，好。完了，特别加些的送给你，知无？平常是安尼尔。我知。红姐去看台，啊，比看有赞较水无？有。较整齐较水吼。对啊。谢谢，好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，再见。啊，但是这个是这个的两倍的感觉吗？哎，这不一样，不一样，这个是另外另外那个小的，这是两倍一百五，哎，这个不一样哦，这个二 CR 五跟 CR P two。你这个就用 CRP 六六六 B， 哎，对对对，六 V 本来就六 V， 对对，但是它有一个比较长，啊、比较短，知道吗？啊、看它高一点、矮一点而已，一样长，这样知道吗？哦，所以我一定要买这一台 CRP two。没关系，因为你拿这个哈、哦，在这边平常哈、哦嗯，啊，不要乱动，那你就是拍起来就是广角，没办法。就是这样，我不要关着，没办法，因为它的构造就是这样。嗯，哎，我拿给你给一个给你看。啊，我要不要 panorama 的？啊，原来这样子。知道吗？啊。等一下啊、哦。哦，你的相机。因为我这个跟你一样的哈、哦，因为平常的话。就是这样，嗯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这个就是以前流行，你看平常三十六张就是这样，嗯，一三五，嗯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啊，你现在就是这样，嗯，这样，对对对，切这样，有没有看到？没，那个叫做广角，啊，这个广角，啊，现在你要用跟我这个没办法，嗯，我要跟你用。没办法，你所以你照哎、欸、不能弄断，弄断会坏掉 哦，这样就好了，因为你这个再昏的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没有，没有，这个、没有，哎、欸、对对，照、哦、这样就好了哈。这样哎、欸，你不跟我的不一样哈、哦，这样知道？我的是，这个是Minolta的，Minolta。看哦，好，谢谢。因为你这个是稍微比较广角，看、嗯、啦、啊，你看，它这个又相机又不一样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比较贵，看、啊、啦，要洗。好，来等一下啊、哦，来，你看，要掉座位哟，自己看。掉座位。来，你来这边看看。哦，这边给装给你看哈、哦，这样装拉到这边。哦，这样平就 OK 了、哦，平就可以盖起来，它会一直跑。哦、有声音，呼，一号，可以拍几张？三十六张，哎、欸，你看，让它一直跑到一号，一号、OK ，因为这个底片是三十六的，在台湾都三十六，你在日本的话就二十四了。哦，因为日本二十四比台湾贵。哦，真的。哎、欸，你那边东西贵，那台湾在台湾买比较便宜。对对对，那、啊、你平常不要用，关掉。好好了解。关掉那就不会浪费电。变了。你这样打开哦，两三天就它，因为这个光源一组吸收，好像我们的灯光一样。嗯嗯嗯。在平常不要用，关掉。了解。啊，就 OK 了。好，谢谢你。啊、完就可以拿来洗了。好，知道。然后稀释多少钱？一次一百五。一百五。好，了解。空加少，一百五。一百五，了解。知道吗？啊，你是来玩还是来读书？啊，来读书的，正大的，正大读书的，入门系哦。啊，不容易，不容易，不容易。好，所以电子是一百六啊，两百六，两百六，然后一百五，然后下次是一百五，一百五，便宜啦，便宜。在我们来讲，比你那个便宜，因为台湾东西都是便宜，比较便宜。谢谢你。因为我每年都到日本去玩，嗯、东京、大阪、名古屋什么我都有去。谢谢你，我给你钱了吗 ？OK， 好，谢谢。メガネ屋さんがあのカメラ屋さんの目の前にあるんですけど、カメラ屋さんがそこで
そしたら店員さん拭いてくれました。シェシェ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いやいや大丈夫です日本語めっちゃうまいです、ね、いや日本語全然ダメですよ。台湾でメガネ作りたかったらここへどうぞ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のメガネもね、いっぱいたくさん豊富で。今ちょっと拭いてくれました。レンズというかレンズは大丈夫かな。大丈夫そう。この中がちょっとね、大丈夫かなって感じ。あ、でもまあ綺麗。中はね、大丈夫かな。西村オプティカル。少しずつ曲げれるんだ。早くやったらこうやって